这2天睡到半夜的时候，经常会感觉口干舌燥，甚至想咳嗽。喝了水后又想上厕所，根本睡不好觉。一问身边的同事，发现相同的情况的人还真不少。仔细排查后发现，问题居然出在空调上。空调制冷的时候会产生大量的冷凝水，使室内的空气变得越来越干燥。更何况有的人怕热的人士，从早到晚，从办公室到家，每时每刻都在吹空调，一不小心更容易着凉，咳嗽个不停。咳嗽久了，毕竟伤的还是肺，所以今天就用陈皮搭配这几物，堪称肺部的大救星。准备2块陈皮，1个罗汉果，罗汉果要捏碎，接着再准备几个甘草片，再准备几个菊花，把这些食材洗干净，全部放入养生壶里，加入1000毫升左右纯净水，按花茶的键煮15分钟。15分钟之后，这一个止咳化痰水就煮好啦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我是新妈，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。